好，那个大家好哈，钱老师他是我简单说一下他的学历哈，我说不对的，钱老师你要纠正我，他是在北京大学念2年嘛哈，后来就在台大念医学院，之后他就去哥伦比亚毕业 PhD，你留在学校当教授，一直到了1988年，然后他就到了 UC San Diego 呀、我这边可以说一下，说我因为我是 UCSD 毕业的，所以我有时候回去学校呢，就听到我们的老教授现在是冯元征教授了，有时候人说冯老师，有人跟他们说，因为冯老师对 UC San Diego 的贡献非常大嘛，哈，他是把那个 bioengineering 建立起来的。那他，我听他有些人说，他在对象 UCSD 最大的贡献是把那个钱老师邀请到 UC San Diego 来，所以，大 家你听过这个事情吧？所以我们觉得哇，钱老师真厉害，冯老师也很厉害。那钱老师多厉害呢？他是现在你上 Wikipedia 可以看到，他的有全美国还是全世界有11个。学者，他是拿到美国3个National Academy of Science, Medicine 跟 Engineering 的院士的，那钱老师其中一位呀。之外，我们还要加上说，另外10个人都没办法的，只有钱老师有的，因为他也是中央研究院的院士，而且是中国科学院的院士，所以在全世界唯一的，唯一的。那钱老师的大家知道他的贡献是在于那个。那个 blood flow，现在他过去他是做到那个 cell level，对，最还有做那 stem cell，是非常之也有一个很大的团队在他在在他啊跟着他，可是对我们台湾来讲，当然对台湾很多的我相信你在中研院的时候是帮忙他很多，可是对我们这边来讲呢，对学生来讲呢，就是说他帮忙某一个事情，他跟那个。台湾联合大学系统就做那个暑假的交换学生计划嘛。对的，钱老师哈，对，现在还在做非常好的一个，所以只是对我印象很深的。那我就不再多讲了。实际上，如果大家有兴趣，可以上 Wikipedia，以后就是可以随便去，而且是可以去算一算他拿了多少个奖哈。那算得出来的，他写在上面的。已经有20个，有20个的这么多。好，钱老师，请你开始你的演讲，谢谢。谢谢，谢谢教授那么好的介绍。我很荣幸跟各位来分享我个人的经验。我用这个题目叫《科学与人生》，就是我的一生经过这个那么多年，这个在科学方面、在人生方面的经验跟大家来分享。我很荣幸在这个国际科学教育论坛。跟这个台湾科学特殊人才提升计划，这个跟各位来分享这个我的经验。我是在1931年出生在北京，所以我现在已经90岁以上了。这个那一年，我的父亲在清华大学毕业，到美国伊利诺大学化学系进修读博士学位。他在3年后就读到了博士学位。回国在北京大学做化学系的教授，这是我最早的照片，1岁不到，在坐在车里跟我的哥哥钱纯在1932的照相。那个我还有个弟弟钱福，他是在1935出生，比我小4岁。那我们一家在北京过得很快活，这个可是不幸，在1937年中日战争发生。全家就得离开北京，到上海，住在我的祖父家，在上海的法租界。这是我的祖父、我的父母、我们三兄弟钱纯，我跟钱福，一家3代。我在1937到46年，将近10年，在上海念小学、初中跟高一。我发现我很喜欢数学，从小就喜欢数学。
而且很幸运在上海长大，所以有很多这个跟这个国际的关系的经验呢，种种这个，而且在上海也那个是一个很多方面的一个社会，所以我学了很多除了教育方面以外的社会经验，从小就学会。1937到41年，中日战争的前4年，因为我们家住在上海法租界，这个没有受到日军进来的影响。但是1941年的12月，珍珠港事变，日本就在那个以后就占据了这个租界。那我们那个时候就很辛苦，不但精神方面很辛苦，物质方面也是很艰苦。我们到最后1945年的时候，常常一天只能吃一顿饭，只有晚饭，晚饭都没有米吃，都是吃玉米、珍珠米跟这个番薯等等来一天就吃那么一顿。可是我觉得这种艰苦的生活是对人生是很宝贵的经验，因为我们有了那个以后，知道以后任何的生活都是比那个好的，我的标准很低，任何比那个好一点我就很快乐了，我不会去奢求，所以这个艰苦的生活，我认为是一个很宝贵的经验。1945年抗战胜利，46年我的父亲就回到北大做化学系的教授兼主任，我们一家就回去，可是没有一同走，因为我们念书的假期的时候不一样。所以，父亲和哥哥先去，然后后来是母亲跟我弟弟去，中间就是我一个人从上海去北京。那个时候我15岁，从上海坐船到秦皇岛，转赴北京。我的父母非常不放心，15岁一个人走，所以就安排我跟他们的朋友张伯母和他3个小孩一同走。可是我们没想到，张伯母晕船晕得很厉害，一路都躺在床上起不来。不但她不能招呼我，我反而招呼她和她的3个小孩，帮助他们拿饭来喂他们的，等等。这给我很大的信心，知道我能够应付困难的情况，所以困难的情形是对人生是很好的。那1946年我就转学到育英中学，现在叫25中。进到高二，那年政府有个新规定，高二的学生可以报考大学，本来是要高三才能考。我是愿意把握任何机会，我就决定去考。那个我的同学都笑我，我们躲考试都来不及，你为什么去考呢？我说这个是公平正大的去看题目，明年我去考的时候我就有准备了，所以我一定不要放弃这个机会，就去考。报考本来我想学数学，因为我喜欢数学。可是因为数学一个主科是解析几何，我还没有学，那是高三的课，所以不能考数学系。我觉得医生是一个很好的职业，能够为人类服务，替人类的健康，促进加强。所以我就选的医育科。我们需要接受实际，本来想学数学，在必要的时候我们要适合环境，所以我就选了医育科。没想到我居然考取了，很高兴考取了。那考取我就去吧，因为我假如不念的话呢，明年再考也不一定考取了。我就在高二就念完就进了北大医育科，1947年。所以要成功，要把握机会，大胆的去尝试。我这个用这个蓝字写的都是我的这个一种思想的上面的意见，这个黑字是事实，所以那些蓝字儿都是那些意见。那个时候内战很激烈，大学生时常罢课游行，这当然影响教学的程度，可是对我这个少念了一年中学的学生，有机会赶上课程，要不然我对我来说，没念高三是蛮不容易进的大学1年级。所以，凡什么事都有正反两面。内战进度非常迅速，1948年底，北京已经被围城，
12月的时候，政府派了两架军用机来接北大和清华教授到南边去。上午通知，下午起飞，没有什么时间准备，而且每个人只能带一个小提包，做一个很小的军用机，很少人愿意走的。我们是很少几家教授愿意在这么短的时间放弃一切而离开，但是这一个决定影响了我们一家人的未来。未来是很难预测的，决定是非常的重要。我们那个时候北京机场已经炸毁。所以飞机只能在天台，大家也许去过北京，在天坛前面的那个很窄的一个水门汀的洋灰走道上面起飞，一架小的军用机，很小的军用机起飞，先飞到南京，然后全家转到上海，然后1949年的1月，父亲应台大那个时候傅斯年校长的邀请，任台大教务长，全家就到台北，我转到台大医学院念2年级，2年以后，副校长不幸逝世，父亲就接任台大校长。这是我们全家在台大，校长宿舍后院照的相，父亲、母亲跟三兄弟。那我就转到台大医学院，跟同学们志同道合，大家一起做郊游了等等活动。除了念书以外，我们也很多团体活动。我非常喜欢团体活动，包括很各种球类的运动，包括足球、篮球，因为我对这个团队的精神很重视，我可以学到在这个运动方面可以学到团队的精神。我们这个球队不大好，常常输多赢少，可是从这个失败的时候，我就学习怎么来接受失败。然后跟我的队友们共同努力，求进步，下一次打得比较好。所以我想，失败是很好的经验，我从失败中求得很多经验来进步。1953年，我在台大医学院毕业。毕业以后呢，就要考虑去做将来做什么，因为我们要有一年军训，在那个军训的时候再决定，选什么方向。我主要是要选，或者是临床医学。我本来就要做医生的，或者是做基础的医学。虽然临床是我当初的意愿，可是我觉得临床医师一定要做我们规定的方法，照规定的方法来治病人，不能随便说我今天想怎么样就怎么样，不能有这个新的构想来试验，病人绝对不能试验，一定要用大家公认的方法来治疗。所以我觉得基础医学有这个可以作用各种方法来探测各种可能性，造探自己的兴趣。我就决定念基础，在基础医学里面呢，我最喜欢生理学，因为那个是对人的功能的这个有所功能来做研究。那在生理学方面呢？是我对两个系统有兴趣，一个是循环系统，因为心脏很重要，心脏停了的人就不行了。然后神经系统也是一样，非常重要。所谓脑死，神经系统不行的话，脑也是，人也是死了。所以这两个是最重要的系统，我有兴趣。正在考虑不能决定的时候呢，那我在最后一年念书的时候呢，哥伦比亚大学的生理系主任 Gregerson 正好来台访问，他跟我们这个医学院的学生会谈，他就问大家你要做什么？我就跟他说我要去美国念生理学，可是不能决定念神经系统还是循环系统啊。他说你不要再考虑了，就到哥伦比亚大学来跟我念循环生理。所以外来的因素可以影响决定，因为如果没有他的话，也许我就去念神经系统了，我今天也许做的就不一样了。所以我就1954年去哥大念生理学，这是我跟 Gregerson 教授，我在医学中心门口照的相。那在哥伦比亚大学那个时候，生理学不用什么数学，其实所有的生理学。不但是美国，全世界都不用什么数学，特别那个时候。可是我对数学有兴趣，所以我要选一些课程。我就到哥伦比亚大学跟纽约市立大学选一些工程课程。
常常晚上去选课，我的同学们都笑我，你自己生理课的念都来不及，还去选这些课。我说这个有兴趣我就去，所以我就比如说念这个叫 Poston Digital Circuit， 这因为市立大学一位 Top 教授非常有名，他写了这本教科书，我就选了他的课。所以人不能离开他所喜爱的事情或者人，我们一什么喜欢什么就一直会去要去做它。我的博士论文是交感神经系统在失血时的代偿作用的机理。那这个论文是包含了循环系统，失血是循环系统，交感神经是神经系统，包含了两个系统的生理学，所以又是证明人不能离开他所喜爱的。这个最证明的是我碰到在台湾医学院碰到胡匡正，他比我，他跟我是同年，可是比我晚两班，因为我跳了两班。我小学的时候没有念 一年级，中学的时候没有念高三，所以我是没头没尾的念书，可是因此就早了他两班。可是我们碰到以后，我就非常 喜爱他，这张照片就显示他的精神毅力，前进进取的精神。我就非常喜欢这张照片，这是他毕业典礼以后来做实习医师的照片，是我认为碰到他是一生最重要的事。我1954年去纽约，哥伦比亚，他在两年后去纽约做实习医师，再过了一年我们就在纽约就结婚，这是我们结婚的照相，然后四月结婚，然后下一个月我在哥伦比亚大学毕业典礼，所以这是洞房花烛夜金榜题名时。然后过了两年我们就有两个女儿，美姨跟美恩，一家很是快活。一方面我在建立我的家庭，一方面我在研究方面也开始一个新的方向，我开始研究血液流变学，血液的粘弹性，所以 blood rheology。 我们从作为一个新的研究方向，我们鉴定了血液粘度的基本因素，就是血浆的粘度、血液的浓度、血球变形性跟血球的聚合。在同一期的科学杂志出版了三篇文，发表了三篇文章。大家知道 Science 是不容易发表文章的。我那一期我出了三篇，我那个时候实在年轻，不知道这个困难，就去试了，居然成功了。这个就是一生的以后再也不敢去做的。这个，那这个是非常，就表示说我们如果能够充分准备，好好研究这些，我们可以进到一个新的领域，而且被人认可。不但这样子，一件事情的成功可以引起其他的良好的后果。我出版了这三篇论文以后，一个很好的后果就是让我认识哥大工学院一个 同事 Richard Scalak 教授。他那个以前，那个时候我们两个人没见过面，那个时候我发表文章的时候，他正好在瑞典，在休假，在瑞典做研究。他看到这三篇文章就写信给我，那个时候没有 email， 他就写了封信，大概一两个礼拜才接到，说哎，我们应该来合作，我来做理论方面的研究，你做实验方面的研究。我听了大为高兴，因为我对这个数学理论非常有兴趣，所以他来跟我合作是太好了。所以我们就做科技性的研究，我们研究红血球膜的变形性的研究，做生物的实验，像这个在红血球在微血管里面，这血球是血是从左往右流，前面鼓出来后面凹进去，一方面它可以做理论模拟，也可以显示出来在不同的血流的速度里面，这个红血球可以变形越来越大，使得它能够通过比它直径更大的血管，它可以通过，我们可以导出来红血球的粘弹性。那另一方面我们做红血球的聚合研究，这是两个图，一个图是红血球在一个蛋白质浓度低的情况之下，它堆积在一起的时候，最后那个细胞还是我的，跟这个正常的时候一样是我进去的。
因为中间的力量不是那么强，中间的那距离聚合的力量强的时候，最终端的那个细胞就鼓出来了。所以这就是理论上面，如果中间这个能量不同的时候，低的时候它表面还是窝进去的，能量高的时候就把它拉过撑下来了，外面就鼓出来了。所以从这个最后最表面的这个细胞的这个弯曲度，可以推测里面的能量平衡。这完全是因为我们能够从理论跟实验一起做，可以得到的结果。所以，我们是互相学习，融合工程与生物医学。这是我们两个人在一个中国饭馆吃饭的时候照相。你看，我们多高兴，在看，在研究这个，就是海参。我们吃这盘菜是海参，大概是在谈这个海参的粘弹性是怎么样。所以，我们在一起是非常的高兴。我另外一个好的合作伴侣就是谢利·温堡，我们研究血管内皮细胞，这个大分子像蛋白质怎么经过内皮细胞传递进入血管壁？我那个时候就做生物研究，包括电子显，那个时候电子显微镜还不大普遍，就用这种大分子来看那个它。通过这个血管内皮细胞之间的间隙的情况，然后他做理论模拟，看他怎么通过以后对血管的壁里面有什么影响。这个对动脉硬化症很有影响，动脉硬化症很有影响，所以这是由基础到临床。这是我在哥伦比亚大学医学院循环生理研究室的同仁。的照相，我们研究能够有什么成果，都是靠这么多位同仁大家一起合作。这里面这就是因为大家乌萨米跟我很多年在一起，其他很多位都是非常重要。那有两位呢，是这个 Herbert Lepofsky 跟 Schmidt Schoenbein，他们两个人是UCSC 的毕业生，我把他们找来到哥大做博士后。跟我们一起研究血液流变学在活体微循环的重要性，微循环的重要性。因为我觉得在体外做实验是不够的，一定要到体内来做实验。所以他们就带了他们的技术、知识来跟我们合作。所以这个年轻人，我们也跟他们学，互相学习。他们也学我们原来有的在哥大的实验。我就学到 UCSD 的微循环，都是冯元征先生呢 Zweifach 他们教他们的。这是一方面做生物的实验，一方面做理论的模拟。从这些方面的研究，从整体循环开始，从生理学研究整个身体的失血的情况，然后进到红血球膜它的粘弹性，进到它血液流变学。然后微循环生理学，最后我发现这个更还很重要的就是分子生物学。那个时候生理学都没有重视，它对基因的调控，很有重要性。这个红血球膜，因此我就研究红血球膜的分子结构，从开始进入到分子生物学，这样我们可以做个整合性的生理学，全套的，从分子一直到全身。所以我就要做红血球膜的分子结构，因为我自己没有学，在学校里没有学过。我1950中年代念的书，那个 Watson 跟 Crick 发现，double helix 那是1950年代中间的时候，所以我做学生根本没有学过这个。所以我就觉得我应该去学这个，我就去听课、念书，然后跟别人学。我就找到这位 Dr. Evan Cabot，他是哥大的一位做分子研究、生物学研究的教授。我们共同指导这位 Dr. Amy Song 曾兰平，我们共同指导。他后来也到 UCSD 了，所以我也向他学。所以我们来做红血球流变性能的分子基础，对红血球膜蛋白质来那个时候来测定它的分子结构。那个时候 clone 一个分。这个一个 gene 都是很困难的，要一两年的时间，现在这一两天就可以了。我们就合作，所以我就研究分子生物学，不但是
跟同事学，也跟同学，也跟学生学，再一次进入一个新领域。所以我们研究常常要进到新的领域，假如我们认为这是重要的，就应该不要怕它困难，要去学，学了以后进入。我学了以后，我觉得我们学生理学的人，生理学的同仁们对这个分子生物学都没有什么了解，我应该介绍给他们。所以我那个时候做生理学会的一个理事的时候，我就办了一些研讨会。研讨会呢，就让大家来听讲，然后用请厂商们来做些实验的，有些这个实验的机会，让这些研究人员们动手去做实验。结果我们还出了两本书，一本是这个 Molecular Biology of Physiology， 一本是 Molecular Biology of the Cardiovascular System。我觉得这个我自己学新知识很重要，可是跟别人共享新知识也是非常重要。有些朋友们在那个时候学了这些分子生物学的技术，特别是动手来做了以后，他就回到实验室可以做。几年以后他告诉我，我现在已经在这方面已经算是先进的，大家都跟着我做，这是让我最高兴的事，让别人能够因为我们帮助能够进步到一个新的阶段，这是比什么事都高兴。1987年的1月到1988年的6月，我在哥大拿了一年半的休假，到台北，到中央研究院去办这个生物医学科学研究所。这是科学研究所的这个简介。我在去的那一两年就出了好几版这个中文跟英文的简介，讲这个我们要做些什么研究。那个时候有十来位同仁，现在已经是靠近100个同仁，连所有的工作人员已经好几百人，所以这个生物医学科研究所是非常成功的。我从生医所做了一年半以后，就回到哥大。在回到哥大的时候呢，就受加州大学圣地亚哥分校找我去做那儿的生物工程跟医学的教授。刚刚叶教授已经说了，冯元正教授就是他跟那个崔爱法两位要找我去。他们两位，当我在生医所说在台湾的时候，打电话来催我，因为他们已经请我去过几次了。我回台湾以前就去过几次，我一直没有决定。他有一天，那边台北大概是早上3点钟的时候，他那里是时间是起来的时候，可是我那里是早上3点，我不知道他们是故意的还是不当心，就把我吵醒了。他们说你到底来不来啊？我说那我半睡半醒，我说来来来，我想我半睡半醒的决定那是一个最好的决定，所以我就去了圣地亚哥，所以1988年8月去。所以我7月回哥大的时候，我就告诉我的同事说我要去圣地亚哥，他们就给我开了个惜别会。这是我那人匡正，这是我老朋友乌桑米，这是 Eric Kandel， 他后来得了 Nobel Prize。我站在不知道说了什么，大家都笑得不得了。可是也很感性的说，我说 Once a New Yorker, always a New Yorker. Once a Colombian, always a Colombian. 我永远不会忘记你们，我一定会常常回来。我心里想，我也是 Once a Chinese, always a Chinese.人不会忘本，所以这个时候，1988年我就到了圣地亚哥，去 UC San Diego。在 San Diego 呢，我就参加了冯元正先生跟 Zweifach 他们带领的生物工程学。我去的时候跟这个 Scalak 跟我一块儿去的，我们两个人觉得这个生物工程学那个时候是在另外一个系的下面。另外一系的里面，我觉得这个不大能够发展。我们要发展，一定要成为我们自己要成一个系。那要成个系是很不容易，因为学校经费不是那么那个时候不是那么充裕，所以我就尽量来建立我们的基础。先我们得了个 NIH 的群体研究的基金，一年100万美金，5年。我们
我那个时候听到 Whitaker Foundation 是一个私人的 foundation， 它特别对生物医学科学资助，所以他们有这个发展奖，有500万5年。我在1993就申请到了这个基金会的发展奖，得到了这个钱以后呢，学校的经费就不成问题了。我们说我们不需要经费，我们只要学校的认可，他们就让我们建立了生物工程系，1994建立了生物工程系。然后过了几年呢， Whitaker Foundation 又有一个叫做领导奖，可以拿这个钱来建大楼。建大楼我们就申请，最初我们申请1400万，我们要有对等基金，另外1400万。那个时候所有的教授们其中只能1/3搬到那个大楼，那个来审核的人，这个有个 site visit 的现场来视察的人问我们，你为什么不造一个足够大的楼让所有人都搬去呢？我说我怕这个钱太多你们不会给我。他说你再送一份信给我解释为什么需要整个18个 million， 1800万。我就写了一封两张纸的信，他们就批准了，我们又得到了同等的对等基金，所以3600万就造了这个大楼。生物大楼在2003年完成启用。2010年美国国家研究及资讯议会National Research Council 每10年的评鉴，我们被列为全国第一。这是最后一次的10年评鉴，2020年代还没有过第二次再一次的评鉴。所以我们做什么事情，比方像要做个戏，要有远见，要计划，要用创新的方法，用学校没有钱要找 Whitaker Foundation 其他的方向，而且要努力去进行。这是 Powerful Bioengineering Hall， 这是我们的同仁在那个 Bioengineering Hall 前面照相，这是团队的重要性。那我们全家在1995年在我们老霍亚家的后院的照相，我的3兄弟钱纯，我和前夫跟我们的那人跟我们的小孩，每家都有两对夫妇，然后现在还那个时候已经有几个孙辈，现在更多了。所以家庭也是非常重要。那我在加州大学，我们大家知道我们有10个校园， UCSD 是最南边的，北面就有 Berkeley 啊、Davis、San Francisco 等等，中间有 Santa Barbara、Merced， 所以我们有10个校区，我就把他们联合在一起，从2000年起，在10个校区轮流举办联合研讨会，10个校区的学生教授来参加，我们的口号就是10个校区联合做一体，共同学习，共同成长，所以人际合作重要，单位合作也重要。是团体的重要，服务的重要，我认为能够服务是很重要。我在美国生理学会担任过会长，这是历任会长的合影，这是为生理学会服务，也和为了其他很多学会服务，这是国际生理学联盟的执行委员会。国际生理学第35届大会在圣地亚哥举行，我是主席，这是跟中国来的生理学家合影。所以我刚刚说人不能忘本，所以我在1995年，事实上离开北京46年以后，我才头一次有机会回到北京，我一直都没有去过，这个离开以后就没有去过，那头一次就访问我以前住的地方。然后我在北京医科大学聘为这个名誉教授，也访上海，也是很久以后才去看我，到我的小学，到我住的地方，到上海医科大学。那在中国好几个地方，他建立了前序班，一个就是华中科技大学，一个就是重庆科技大学，一个就是北京25中，就是我念中学的地方。所以这是对我说是很有意义，因为这些年轻人他们是非常高兴参加这个前序班，这个对他们是很大的鼓励。
那我在台湾除了生物学科研究所以外，另外一个单位我参加的就是国家卫生研究院，在竹南的，这是他们这是院的当初的模型，后来都建的早就都建立好，比这个还多了。那我们学术审查会从美国请了60多位这个研究人员，加上国内有些研究人员共同来审核国内的研究计划。那个一般认为这是一个最好的审核计划。我们也是借鉴这个美国的方 NIH 的方式。这是吴成文院长跟我们很多同事们一起照相。我在2009年得到马英九总统颁发的总统科学奖章。2011年在白宫受奥巴马总统颁发美国的国家科学奖章。我们全家到白宫去参加这个，我那人匡正，我的两个女儿 Megan Ann 从前是 baby，现在都那么大一个，他们的小孩，他们的先生，我们的外孙女们，大家也很高兴。我就是要显示家庭是非常重要，他们的支持对我的工作是非常非常重要。最后，我就是说我在加拿大。圣地亚哥做的研究主要是，内皮细胞跟这个血流的关系。动脉硬化症一般发生在血流复杂的地位，比如像这些分叉的地方、血管拐弯的地方，这些地方容易发生。用这张示意图可以表示血流形态对内皮细胞正常及疾病的病变的影响。动脉直流的地方，动脉对硬化动脉硬化症有保护的作用，分叉的地方的串流对动脉硬化症有导发的作用，所以血流方向是很重要，我们人生方向也是很重要。我个人来说，我当初本来想学数学，后来念了医学，也可以念临床医学、神经生理，可是我选了循环生理，后来进入到微循环、流变学、生物工程、分子生物学、基因调控。整个是整合性的生理学与生物医学工程，人生有很多分叉点要选择方向，有时候不是我们能操纵的，但是不论什么方向，努力去做，在尽可能范围之内追求卓越。我们不求名利，希望对社会人类有些贡献；我们不求名利，有些名什么也会自己回来。就像刚刚我提的这些奖章什么，都是不是我去求的，他就来了。最后，我有这个7个 C 字，这个跟大家分享：compassion、commitment、comprehension、creativity、cooperation、communication 跟 consummation。第一是热爱，我们要爱我们的工作，同时要爱我们的家族、爱人群、爱社会。爱是从心里面发，爱字这个中间是心。我们要有 commitment，献身于科学研究、教育、服务。我们要把握机会，迎接挑战，追求卓越，积极乐观，要能够接受失败，改进学习。我们要投入，也要平衡优先顺序，不能什么事都做。要了解自己能够担当多少项工作，然后同时要担当几项工作的话，一定要有效的运用时间。每个人都是24小时，但是要看你怎么运用。家庭跟事业要并重，了解学习是很重要。我们要随时随地的学习，终身学习，主动学习，学习如何学习，继续不断的学习。要向每个人学习。我们中国人说"三人行，必有我师"。广面学习，胡适说过："为学要入金字塔"。又能广大，又能高。创新，我们要选重要的问题，要有创新的想法，要创新的做法，利用各领域的新发展，采取最直接、最有决定性的解答方法。合作，人不能成孤岛，No person is an island。要科技间的合作，要付出跟收获要平衡。我是愿意付出60%。自得40%的收获，这样的话就很容易跟人合作。
小我跟大我，我个人是小我，大我是团体，我们要对为团体着想，我们才能发展我们个人，所以要并重。然后我们有的时候做领导，有时候要做团队的一员，不能每个人都做领导，都要做。所以刚刚我说的学习，所以我认为人生的乐趣在学习，创造人生的意义在创造，然后服务人生的收获在奉献。那下一个是沟通 ，communication， 写跟说非常重要，我们要继续不断的进步。最后是要完成，我们中国人说行百里者半九十，最后的十里是最困难最重要，我们要有始有终，完成最重要。所以这个热爱、投入、了解、创新、合作、沟通、完成七个 C， 我再加一个新字，全心热爱、决心投入、用心了解、精心创新、同心合作、推心沟通、尽心完成。科学与人生，万事存乎一心。谢谢各位，敬祝快乐安康，顺利成功，谢谢。谢谢啊，那个钱老师，现在看到一个问题嘛，哈，看到，是这个怎么研究找云？研究主题是有很多的方向，我想最要紧还是要学很多，就是你说这位同学说的读书，读发现有兴趣，不是一发现有兴趣，我要仔细考量，仔细要我。对这方面要比较深入的研究一下，就是说看看这个文献里面呢，这个有些什么重要的问题还没有解答，这个很重要。这个最重要是找出它的问题，重要的问题。您说问我红血球聚合的研究是怎么发现的，我就是看到这个红血球这个聚合的时候它的形态就不一样。为什么有的时候最后那个细胞是凸出来，有的时候是凹进去呢？就是要找它那个问题，最后就发现它是跟这个血球周围的这个大分子蛋白质有影响。这个蛋白质多的话，有分子量大的时候，它就能够在红血球表面聚合起来。这个就是事实上是一个。从一个现象来找它的机理，我们普通都是这样，你看到一个现象你说为什么，这个就是很重要，就是问为什么 why， 这个找它的原因就是很重要，就是找它的原因机理。做研究不要老是就是去抄袭这个方式，就是去做，而要找它的一桩事情，任何一个事件，它的机理原则在什么地方？找它的机理。好，有没有下一个问题？他下一个问题看到哈，也看到，这要怎么运用这个技术？这个技术的运用要配合这个我们要问的问题。刚刚我说过，我们要找出我们要问的问题，要解答一个。机理，一种我们在做生物方面的研究都是生命现象，它有它的机理，我们要找这个机理，把它找，不单是现象，现象当然首先要知道，现象有了以后要找它的基本的原理机理，然后要这个技术一定要解答那个机理才有意义。那当然在医学上面你能够帮助诊治疾病当然也是非常重要，不单是发现机理，这个是所以两方面，这个基础医学是发现机理，临床医学是要能够诊断，要治疗预防。当然有些方法比如说基因改造是有很多争议，我今天讲的时候应该注重另外一点，就是我们要注重这个原则，这个伦理，我们做研究对伦理要很重视，所以基因改造大家就是有的时候有争议，就是在伦理方面，某些
手术是很好，有些基因改造我们不能做，因为这个影响我们的伦理，所以这个医学不是完全跟社会科学没有关系的，我们要考虑这些伦理方面的问题。如何兼顾家庭与研究，我想这个就我们一个人时间精力都是有限的，可是这个有限的时间精力我们一定要分在家庭跟研究两方面都有，它是互有补助的，你家庭快乐的话对你的研究有帮助，所以不能太忽略，不能忽略家庭，要重视家庭。 我就是很感恩，我刚刚已经说过，我的那人对我这个一生帮助非常大，我常常说他帮助我要应该占一半的成果，他有个朋友跟我说他超过一半不止一半，所以我都笑笑，我同意这个家庭是非常重要，你家庭快活，你这个人快乐，你做事就很容易做。假如你家庭不愉快的话，你回到家里就是很困难。那个下一代年轻人也是一样，子女，也要让他们有快乐有进取。假如他们不快乐的话，也会影响你自己。所以，快乐的家庭对成功的研究是互补的，双方面，有互相有影响的，正面的影响的。如何兼顾呢？就是说，你这个时间的分配。我举一个例子，我的大女儿她后来结婚了，有小孩了，她跟我说：“爸爸。”我现在发现当初我年轻小孩的时候常常冲到你的这个办公室问你，哎，你有没有时间，你总说有时间，现在我自己有小孩我才发现有时候是没有时间，你没有时间你说有时间跟我谈，总把这个谈，这很重要，因为马上跟他谈的话你三五分钟就解决掉了，你不跟他谈，你过了一个礼拜以后你几天都解决不了这个，所以什么事情的 timing是非常重要，时间用到什么时候，这个我的所谓 priority 优先顺序很重要。不能说我今天这个非，我想有一点就是，我觉得，我多少年下来的经验就是说，能够对任何一桩事情能够放下来，过一会儿拿起来，不会受那个中间的时间的影响，就是说比如说我在写一篇文章，人家要问我问题的话，我回答了以后我马上回去可以继续写那个文章，不要说再用一个钟头再去回头，要练习怎么可以很快的就回到原来那个工作，这个对兼顾这些几桩事，不但是家庭跟研究，甚至研究方面几桩事，比方有一个 graduate student 研究生要问我问题，另外一个同事要问我问题，要能够很快的跟一个结束以后另外一个能够接上，不要说哎呀我又要回头想一想看，要半个钟头才想清楚，所以这个要慢慢练习，这个是可以学到的。假如可能的话，你能够在某些实验室去学习一下是很好，高中的学生有的时候有的实验室也愿意收来学习，我以前在台湾也有，在纽约，在现在我是不再收学生了，我在纽约的时候在这儿在台湾都收过高中生，有的好厉害，有的这个高中生有些问我的问题我都很惊奇，他们这个会想到这些问题，所以能够做一些研究是很有用的，这个有这个经验以后申请这个学校的时候就有这样的经验是非常非常好的。那个秦老师，你刚才提到那个有的时候那个高中生很厉害，会问到问题，你都想到说怎么可以想到这种问题。我再问啊，我们现在觉得那个台湾的学生是不太喜欢问问题。那怎么样子可以培养他们会问问题？你这样你也了解。但是现在台湾，我念书的时候，我在中国大陆的时候也好，在台湾的时候也好，我很少问问题，就不问问题，这是很不好的。
这个应该要问问题。我们有一种，我以为现在已经比我们从前好多了。这个要有问题，他问题是这样子，是不是没有问题，还是有问题不敢问？这是两个方向。这个我想，首先我们要产生问题，第二要敢问。这个没有所谓没有不合理的问题，这个只要你想过的话，应该可以问的就应该问，不要我年轻时候我们是怕老师不高兴，我就不敢问。这个没有这样的，现在不应该有这样的想法，有什么问题应该拿出来问。这个有时候老师也没有想到的，你居然问了，我觉得有时候就是这样，也是很好的。借由别的领域，这是就像我刚刚说，向大家报告的，我学生理学都是大体的生理学，都是心脏血管的这个，它的压力啊、血流啊什么，当初都是量这些，没有想到过分子生物学。可是我后来忽然发现分子生物学那么重要，所以我就进入到分子生物学，就让分子生物学进入到生理学。那现在又有各方面这个epigenetic 这些方法了，什么都是新的，这个也都是跨领域的，这个一定要不停的去找新的方法来解决重要的问题。所以要做这个事，你首先要去学习，要了解，你要了解这个别的领域，不要专门只看自个儿的这个领域而已。我刚刚讲演的时候也说了，那个说要看像自己的领域以外，也要看到别的领域。这个当然太不相关的你不要去看的，看太多也没有时间去做。可是有很多类似的领域，你都可以引用到你自己的领域，可以创新，解决重要的问题。因为你老是在这个自个儿这个领域里面，它的范围是很有限的，所以要尽量借别的领域里面创新的题目来或者方法来解决你需要解决的问题。Yeah, 我怎么不？我想我真是觉得我自己总是很快活做。你说研究热忱，我是这样一个快活的人，我从来都是保持我的快乐，所以可以说热忱长期投入。这今年都90岁了，从20岁二十多一点就开始，那么多年，我觉得我现在的兴趣没有比年轻的时候减少。都不敢说对世界有贡献，可是我不停的长期投入是的确是有的。这个而且跟生活配合，我比方运动了什么，我也都重视健康，对自己健康要重视。我年轻时候，我刚刚说我喜欢踢足球了，打篮球了什么，后来就慢慢就改的打乒乓球、打网球了，不是那么激烈。后来打高尔夫球，现在都没有打了，自由做健身运动而已。所以不过不停的就要保持自己的健康。跟生活结合是一点都不错，这个研究跟生活是一体，所以我这个题目就是 Life and Science， 我认为这两个是一回事，我们不能把它分开，这样我们才能够保持长期的热忱。问我自己怎么适合，我刚刚说过，我最初念医学院，我是预备做医生的，不是预备做研究的。可是我在学生理学的时候看到几位教授做研究，我就觉得很有兴趣，我就最后就去学了生理学。这个要不然我是本来最初是预备做医生的，这个我觉得做研究比做医生很重要，这是非常重要。这个我们每个人有病都要靠医生来治疗。其实也有人需要，要有人去做研究，所以两者都需要的。我自己觉得我是适合做研究的，因为我愿意找问题来解答。另外一个是我喜欢教学，
至于不但是研究学者，我愿意做学校的校园教授。这个我很喜欢看年轻人学到新的东西，这个是非常有乐趣的，这个让别人能够进步。大学生要怎么认识自己呢？我想要找到个人的特质潜能，这是很不容易的。事实上，有像我刚刚讲的时候也说了，我们有很多自己的潜能自己都不知道。像我们在科学杂志发表那几篇 paper 的时候，我们那个之前一点都不知道我们会找到那些问题的答案。这个要怎么能够认识自己呢？所以就是我想常常也要思考一下，对自己要认识自己，要跟别人谈，也听别人的说怎么样，这个找到自己的潜能。这个我也不知道我怎么找到，反正就是到时候它自然就来了。学历流变学我很多年没有做这个了。从前我在哥伦比亚是我的主要的研究方向，可是到圣地亚哥以后我就没有做多少学历流变学。不过我想流变学不但是学业，流变学是非常重要，因为所有像生物工程的什么都是流变，就是 flow and deformation， 流动跟变形。这个几乎所有的组织细胞都是要受流变的影响，所以这是很基础的学问，是很重要的。血液流变学呢，它是对临床会有影响，比如说对心脏血管的疾病，这个现在我们所有就是说心脏病的人都用这个所谓叫 blood thinner， 血液让它thinner 就是变作中文怎么说呢，就是变得比较容易流动，就是活化。这个现在也是临床治疗心脏病是也是一个重要的方向，所以血液流变学有临床方面有很重要的影响。对这个比方外科开刀的时候也要注意到这个血液流变学的因素，不要让这个血液太粘度太高，也不能太低，太低的时候贫血的时候它粘度很低，可是也有它的问题，所以要适度，跟什么事一样都要适度。这是也很有兴趣的问题，让学生有研究。我想主要要鼓励他们，不要他们出什么意见的时候绝对要重视，要鼓励他们发表他们的意见，所以让他们觉得他们的确对这个是有兴趣。就是说这个他们的意见不大对的话，也是好好的帮他从他那里开始说这个也很好，我们还可以这样子做，这个让他对这个热情，不要把他的热情抹杀掉，这个尽量让他觉得他的考量是有意义的，这个鼓励他，所以这样让学生有动力产生兴趣，我执行研究完成研究。所以对学生的鼓励是非常重要。我非常感恩，就是我在2年以前办退休的时候，学校办我办了一个退休的这个会议。我以前的学生全国各地的，包括从台湾的，从大陆的都来圣地亚哥参加，很多很多都而且说话讲他们以前在学习的时候的经验种种，真的让我好感动。就是我自己不知道对他们有那么大的影响，后来才知道的确使得他们一辈子能够感觉到他们的影响。所以教学生是好重要，好有意义的。这个人生这个能够有教学的机会实在是很宝贵，很宝贵的，一定要好好的尊重这个，重视这个，让学生能够
产生兴趣，执行研究比我们更好，下一辈比现在那一辈更好。哎呀，到国外第一个重要的就是语言文字，这个我想我们，到美国来一定要英文一定要先要学好，这个。其他现在这个我们在台湾的实验室跟美国实验室差别不是那么，不像我那个时候差那么多，现在是很接近，实在是，因为现在在台湾的领导说是博士研究的教授们也都是从美国训练的回去的，所以实在在台湾受到很好的训练，很重要的就是语言，当然到国外要懂他们的风俗习惯。很快就要进入他们的社会，不单单是在这个研究室里面，你要到社会也要适合，你就是研究室里面这个各国的学生、美国的学生，也要了解他们的这个想法，所以要也一定要学到这个每个到别的国家也是一样，要学到当地的这个风俗习惯，语言是很重要，风俗习惯也是重要。所以具备的能力和精神呢，能力就是要有思考的能力，要有基本学术的训练，这些资料一定要充分。你教的学校里学的课程要充实，然后要能够思想，要能够构想，精神很重要，我们一定要抱充分的精神，努力去做。不要怕失败，失败也不要紧，可以像我说，我觉得我在医学院的时候最大的收获就是说，我们打球常常失败，失败了以后我怎么样求进步来成功，这个所以精神是非常重要。念 paper 怎么抓里面的要点是很不容易，是很重要的。这个你一定会得到的，要多念、多看、多想，来抓这个里面。念一篇 paper，要很快抓到它里面的重点。那这样子抓到它的重点以后，才可以知道跟自己做的研究是不是有关系。你问有没有读，有没有什么技巧呢？这个什么事儿都不是用巧的方法得，都是功夫得，都是要念的很多，下功夫。得了，下了功夫以后呢，技巧就来了。你要是从技巧着手的话，你不能够深入，一定要深入以后才得到技巧。这个我现在念文献就很快，这一篇文章一下子就抓了。当然，我也对这个领域也熟悉了，我念的文献。都是我熟悉，所以我很快就可以抓到，而且我也知道怎么去念。你这个文字，我们要学怎么念东西，就是说怎么样子一大段说了一大堆话，你怎么抓它重点？但有的文章写得好，很容易抓；有的写得不好，你要努力，你要自己去抓，要把它的重点抓出来。你看多了以后就知道怎么去抓。高中生，我想就是高一的话，可能太早一点。在高二、高三的时候，是可以加入研究室。不一样的合适的，有的研究室他不要高中生，有的要。那要的话就可以去试。要具备什么能力呢？就是要有一个基本思考的能力，最重要，学习的能力，能够对原理能够学习，对技术能够学习，能够做得好，做东西要谨慎，要仔细，要可靠。读书嘛，就看那个研究室是做哪方面研究，要读那方面的书。不能说一般的读什么书，读那个研究室有关的书。当然要做科学研究，做基本的科学都要懂。可是对那个研究室特别的，再要读。要一定要有也养成好习惯，要可靠。做研究，一个年轻人一定要做的要可靠，你要仔细，要准确，
去研究时这个时间也要一定要说好了什么时候去，一定要准时，要不能马马虎虎，一定要是全心投入。我也不知道怎么样自己创造机会，反正到时候知道就可以知道这是机会。你不停的在思想，就是说什么是创新，什么是新，什么是已经知道了，一定要知道现有的知识。你不知道现有知识，怎么知道什么是新的呢？所以一定要学，不能一开始就是创新，你先要学。学够了以后，对这一个领域完全知道，才知道什么是还没有发现而是重要的，才能够创新，创造机会。所以一定要先学习，不能一开始就创新。学习好了以后思考，思考了以后才能创新。好，我们大概是最后一个问题嘛，哈，陈老师。是。下面，对，下面还有最后一个问题，我想是。这个回答是 yes， 是的，那个顶尖学校不一定学生是顶尖的，不顶尖的学校学生不一定不顶尖，所以这哪一个学校都可以出很好的学生，这就完全靠这个每一个人自己的努力，这个要好奇不怕失败，这是很对的。就是一定要努力去做，都有可能成为一个科学家，每个人都有可能。好，那谢谢钱老师，让我问最后一个问题好了，因为你很注重的，很重视说那个七个 C 嘛，哈，七个 C， and then 然后呢，以前一个就是说 cooperation 的合作。但我们也很鼓励大家合作，跨校合作。我看到你说你当初，在七零年代的时候，八零年代的时候，在纽约，就是在哥伦比亚，就跟纽约，跟纽约那几个学校一起很共同的合作，很紧密合作，是我们很好的榜样。那你可是你在你的演讲，他有提出说，好像你有一个方程式，说付出跟收获是60:40。那我你怎么来判断你会有你跟人家合作会有如果是譬如说如果是70:30的话你会做吗？我一个朋友石永忠，大家有些人都知道，他说，哎，你做的是70:30，他说你这个60:40不对，我看你做的都是70:30，他认为我就是我愿意付出70%的努力力量，自得30%的回收。我是觉得这样，这个很难算的，这个百分之多少没法算的，这是大概的说法而已。这主要的原则就是不要去争取的太厉害，当然也不要完全，你不能说100跟0，那也是不对的。不要去争得太凶，这个长期下来啊，我跟我做过事的人或者没有跟我做事都知道，跟前续做事你不会吃亏的，他不会来要你的好处，不会，这很重要，这个结果对我是非常非常好的，大家对我非常好，真是非常感激的，真是。那是60:40，这是一个例子而已，也不是说准确，因为60跟40也没法量，这个都没法量的。不是讲笑话了，就是说，所以就是说，我们要鼓励一个精神，就是 give and take， 对呀，就是你 give and take， 您说的对，就是这句话 ，give and take。那我们在台湾的学界是比较缺乏这样子的精神跟想法，所以要鼓励。好的，那个钱老师，真的谢谢你啊，因为你大概超过10个问题哈，这一个破纪录。我们会大概把你的这个问题跟你的回答把它笔录出来，也有可能是在某个地方把这个文稿登出来，跟大家以后可以回去参考一下。谢谢。好，谢谢钱老师。很抱歉今天有这个技术问题，很抱歉，我这个电脑的电源
没有插上，今天下午真抱歉，我这白米必必须说嘛。好的，那个我先在我们大家再谢谢钱老师一次哈，那就谢谢大家，谢谢。